白瑞英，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影集版，谢谢，恭喜。表现自然不做作，展现细腻真挚的情感，即使处在众多实力派演员之中，仍掩盖不住其光芒。谢谢导演、编剧，你们创造了安可乐这个角色。谢谢比悲伤团队的每一位工作人员，因为有你们，我才有机会站在这里。哦，刺激啊，刺激啊！迷你剧集电视电影男配角奖得奖的是谁啊？白瑞英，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影集版，谢谢，恭喜。表现自然不做作，展现细腻真挚的情感，即使处在众多实力派演员之中，仍掩盖不住其光芒。谢谢评审们的肯定，谢谢导演、编剧，你们创造了安可乐这个角色。谢谢比悲伤团队的每一位工作人员，因为有你们，我才有机会站在这里。谢谢王伯杰，谢谢你的陪伴、鼓励，我很高兴可以遇见你。谢谢邵雨薇，我开心、难过、感动，都是因为你，谢谢你。最后，我要感谢在这段路上帮助过我的每一位前辈。因为爱，所以我们存在，爱不会消失。谢谢大家。哎，等你够一个哦。迷你剧集电视电影男配角奖，另外一个得奖的是黄冠智，《降河回游》，恭喜哦。角色游走在养殖渔业与跋扈盘商之间，巧妙运用放荡不羁与中二感十足的黑道魅力，冲撞出另一种服务调和作用。哇，心脏快停了！哦，谢谢评审老师，谢谢公视，谢谢高雄拍，哦，胃好痛！谢谢《降河回游》的导演朱平，谢谢你相信我，选择我，谢谢彭凤哥、亮哥、青玉、太保哥，还有洪修哥，因为有你们这么棒的演员带着我，我在现场才可以很放松的表演，谢谢你们。谢谢《降河回游》的摄影狗哥，世宏、哲奎、支援、乃文、颜荣、子硕，谢谢《降河》的幕前幕后的所有前辈老师们，这个奖是《降河回游》一起拿的，谢谢。啊，我要谢谢我的经纪公司，谢谢我的老板洪哥，谢谢经纪人方慈、安妮，谢谢我的前经纪人凯伦，还有毛哥，因为有你们。然后在我很迷惘的时候会给予我鼓励，让我指引我找到方向。我要谢谢殷正豪导演、关伟导演、霞安导演、好媳妇食堂 Fox 导演，还有阿宝金钟宝，还有 Nicole 燕居小绿顺，
木美刚大、Abby 惠竹，还有一路上一直支持我、相信我、帮助过我的所有贵人朋友们，因为有你们才有现在的我，谢谢。啊，我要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我的爸爸妈妈。我爸妈今天又来到现场，他是我的幸运物。谢谢你把我照顾长大，然后不管我做什么选择，你们总是支持着我，当我最强的后盾，我很爱你们。之前打桌球的时候，个人奖项没有拿过奖，现在我当演员了，我终于拿奖了，这份喜悦想要跟你们分享。啊，我要谢谢，还要谢谢我的姐姐妹妹，我不在家的时候都是你们陪伴我爸妈的，谢谢。啊，最后我想要说，从一个环境演员一路走到这个台上，我真的很幸运，但我也走得很踏实。我一直相信，只要一直坚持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做自己觉得对的事情，一定会有人看见的。最后，我想要再次谢谢那些看见我、愿意给我机会、帮助过我的所有贵人们，谢谢。我会继续努力，继续学习，保持善良。我是黄冠智，谢谢。